新闻哇哇有 YouTube 频道咯，请大家搜寻新闻哇哇哇，或者扫描 QR Code， 也可以按下订阅钮，开启小铃铛，请大家继续分享。好，这个苏律师刚才补充什么？对，其实问到多少钱要退休，其实我应该，我刚刚就突然想到，我想到一个很棒的退休画面，因为之前我去一个长辈家里，我会发现那个就是我要的那个生活哈。他其实职务上退休了，可是他的名称就是像是永远不会动摇的那个地位，像是创办人之类的。他去他家的时候呢，去他家有警卫，有警卫会带你进去，他也有那个管家，我记得那个管家带你进去。那他家是这样子哈，他家是在一个就透天处，那。我们停在地下室，停在一楼的这个，那他家是在二三四楼。那一上去的时候，分两边的门，右边我就发现，为什么左边很多那种女生的鞋子会跟这个一般家人的鞋子，右边就空空的。那我们就被引导到右边去，那是很大的一个客厅。那我们就坐在那边呢，又有管家就是那个，那还有另外的招待人的招待，要喝茶还是喝什么？那旁边就有他的画像他的画像，还有一些艺术品。那时间差不多到了，那管家说你们都坐定了，他就先把我们坐定之后，他就去请他下来，他就从楼上那慢慢走下来，走下来之后他坐在那边就跟我们聊天，说这个笑谈这个天下大事。我就第一次看到这原来人做到年纪这么大，可以让大家就觉得那讲的话仍然像如沐春风，就像现在我们听到郑大哥很风趣，然后又有智慧，他就那就很棒。他最后结束的时候，都到门口照相。门口照相的时候，那我们就跟他聊一聊，就知道说那走了之后就问管家，管家说他们是家里是坐左边，那上面就是他们的左边是一楼二楼的左边是他们家里的客厅，上面是他们的起居室。那所以接下来我们就走所以我就看到这样这就是一个很好的，如果退休的话，典范。但是现在我不会喜欢那个。我没有办法，它是比较透天的。那其实我比较喜欢高楼层，所以我现在给自己一个，就是说我要退休就做两件事。第一个是我们现在工作还是好好的做，可是我未来我的抬头要从律师变成创办人，所长变成创办人。懂了。创办人是没有办法，他创办人是可以在高层，对不对？但是你所长就每天就是管这个，这个厕所卫生纸没有，那怎么办？还要有时候还要问你这个事情，所长很多事情要做处理。那我想我要承升到创办，所以我在传承，所以我很多事情我能够做就尽量能够跟大家分享。那第二个是就是未来能够寻觅一个比较好的高，我喜欢高楼层。那所以如果那个老的时候人家来的时候一样是分两边，我欢迎大家来找我，来找我就是在客厅可能进去的右边，右边就是有点招待所的招待所，然后我可以跟大家讲，你看这个我觉得这是最好的。那到底自己多少钱，就要慢慢算了。就要慢慢算了。高楼整月 view 很好啊，对啊。大哥，我很希望你问我的想法。来，你请说。因为我很久以前我就在节目上说过，我想要一直做到我不能做为止。是。然后那个时候我在人力银行上班，所以很多人就会觉得说，那是因为你在找工作的场所，所以你说那样子的话。殊不知那个其实是我的真心话。对。而且呢，因为我非常爱那个工作，所以我就希望说我这一辈子都可以在我那个爱的工作一直做下去。可是天不从人愿，对不 对？所以其实你后面，即便说你不想从那个工作离开，你还是有可能因为各种原因就离开。所以我那个时候离开了原本的工作以后呢，我又到外地去，我离开台湾又在外地工作了好几年。而且呢，可能是我命不太好我在外地工作的时候，我也是很喜欢那个工作，一心想要做下去。可是你总会遇到人生很多变化嘛。所以我今天看到翠芬特别高兴，因为呢，其实在2015年的时候，也是一个在下节目的场合，我碰到翠芬，然后他就说他要开车送我回去了。然后在那个路上呢，他就觉得说，他当初认识我的时候，因为就是差不多20年前我们认识的时候，他觉得我就是一个好热于工作，然后那个精神非常旺盛的一个人。可是他那天在车子里，他就觉得说我怎么好像性格变了啊？那我就有告诉他一些我的人生历程。好，结果呢，他就鼓励我去念了心理。
啊，哎，所以其实这几年，就是我后来又考上了那个清大心研所嘛，对，我就一直在努力念心理。嗯，好，那我是想要跟大家分享的，就是因为我觉得这个世界的变化太快了，所以未来如果说你掌握心理的技能，其实不一定是做心理咨商师，例如说像念工商心理的，它是行销跟人力资源的领域，还有其实在疫情期间呐，在疫情期间，因为我们家收养了一些那个流浪狗嘛，然后我就开始照顾狗的时候，我就忽然发现说那个狗狗真的好可爱哦，所以呢，我未来的目标现在就已经定了，就是我要结合心理跟宠物，然后我想要做那种宠物咨商师之类的。对，所以我觉得我想分享这个人生历程，就是你可以，你很多人想退休是因为他为了赚那个钱，然后他不得不做那件事情的时候，他觉得很讨厌。可是一旦你找到你人生的目标的时候，其实你就可以有很旺盛的那个工作的企图心。啊，我那天在广播有访问一个宠物沟通师，而且他十五分钟好像就收1500，这样子。那我跟他只要看我手机里面的，我们家有养猫嘛，猫的照片，他就有办法跟他沟通。哇，对，所以他已经是一种可以就是哇超自然的能力。他说的，然后我就说，我在看电视啊，他就会来坐我的腿，然后会一直抓我的脚，睡觉的时候他会躲进我的棉被，类似这样啊。那看到我的时候，回到家他会欢迎我，一直叫，这样子，然后常常肚子饿，要我喂他，类似这样。然后他就说，哦，你的猫哦，它其实是很爱你啊，但偶尔也会抱怨你叫它胖胖啊，类似真的假的？对对对对对对，这样回去我就问他哦，你真的讨厌我叫你胖胖吗？喵，真的好。好，那么今天呢，我们邀请到退休族这个宇芳。那宇芳啊，因为我们谈退休，所以你可不可以先简单介绍一下你本来做什么工作？我先前就是读军校国防医学院护理系，哇哦，然后好了不起，所以你是军官啊 ？Yes， 哇，你做军人，你必。所以毕业以后就分发到那个花莲的那个军医院，然后就是在手术室嘛。这个做到几岁想退休？做到几岁啊？那时候是军职嘛。后来我就是回台北以后，上班以后就是因为要结婚，在林口，所以我选择退休，然后去退伍，然后去到那个长庚护专的前身林氏工专护理科。哦，所以你是什么？应该是说你毕业的时候是少尉吗？中尉。中尉咯，哇！那从军职退下来做到什么官阶？上尉，因为我只做四年。四年 ，OK。然后接下来就到长庚的体系去了。教书啊，读，就是教二专的学生这样子。教书也是做四年。后来我想说也是私立學校。那你任期都跟蔡英文一样。四年他就想换了。对，然后就是想说还是考公务员啊，因为私立学校虽然长庚的薪水蛮高的，但是毕竟不稳定，那就是考公务员。后来就考卫生行政，然后分发到大同区卫生所，然后做的工作跟我以前完全不一样，因为你做的现在开始是本来是护理嘛，对对，然后现在是比如说电影院，当时还有那个牛肉厂，我要去检查。哎呦，这个应该是自我想去的工作，这你做可惜了啊。